出来吃个火锅，服务员的操作都给我看呆了，真是卧虎藏龙，行行出状元啊！这擦个桌子动作这么丝滑，这么潇洒，这饭店有点埋没你了，兄弟。还有这个，现在去饭店做服务员需要具备什么水平啊？我印象里这个岗位好像不是什么技术工种啊。以前我感觉我去了能干，我现在怎么感觉我干不了了呢？这得包多少馄饨才能练得这么熟练，包这么快呀？好家伙，这还是包馄饨吗？啊，这不印馄饨吗？